FC-31就是歼35啦，也就是外销型的 F-35。这种飞机不是随便可以卖的，歼20跟歼35都是隐形战机，它一定要有适当的对象，它才可以卖。跟巴基斯坦建立这样的关系，是因为巴基斯坦你就是我最好的试验平台，我们中国不能随便去打人家，但是你巴基斯坦可以拿来防卫与印度的作战之中。把第一次隐形战机推向战场，这个是大国博弈必须要有的过程。歼35不能够证明自己的实力的话，仍然没有办法打开国际市场。接下来我们特别关心在南亚地区。大陆的歼351正式的进驻巴基斯坦。另外一方面呢，中巴经济走廊2.0也在升级。中国大陆现在用经济加上军事要来包围南亚的印度。南亚的这个火药味已经爆表了。今天带观众朋友一起来看。好，在1月4号这一天，我们赶快来看到这件国际大事哦。这个大陆的外长王毅在北京呢，跟巴基斯坦的外长达尔进行了第7次中巴的战略对话。这当中，他们特别提到了有关于中巴的命运共同体要来升级中巴经济走廊2.0的一个建设。那在军事武器方面，今天要来特别关心到的就是呢，已经确认有一些武器确定要给的，就是巴基斯坦。我们来看到的是，中国之前确实已经向巴基斯坦提议说，愿意给的武器包括了40架歼35啊，还有空警500红旗。防空系统等等，那现在也确立了呢，4到12架的歼351呢，确定会给巴基斯坦，并且呢还会帮忙进行这种飞行员的训练跟基地的升级。那么确定给的时间是2027年初就会完成首阶段的部署了。好，所以节目一开始特别请教尚志哥，刚刚讲到这个经济走廊的升级，再加歼35一起给巴基斯坦，北京用经济军事包围印度吗？接下来对于印度的空军来说，会不会造成什么样子的威胁？首先，我们看到像这个电视墙上这个消息是2个思路、2个架构。一个部分是外交，外交是中巴命运共同体，而且王毅的2个外长这样见面，而且看起来真的很好。第二个是军事，环球战略解读，它基本上它不是中国大陆正式的发布军事发布，它是中国大陆的媒体，但是它基本上跟官方的关系很好，所以可以看到是一个指标性的风向。所以至少它证实的部分是什么？中巴关系并没有任何的减缩。在今年印巴的这个战争，去年印巴战争之后呢，其实有一度在网络上我们看到，因为呢巴基斯坦的陆军部长2次到美国，而且非常紧急的去，而且美国后来就立刻宣布了什么呢？几个重要的东西，就美国要的，讲说要跟巴基斯坦合作跟稀土开采的关系，因为巴基斯坦有目前为止中国大陆输出到海外最厉害的稀土提炼技术，然后美国也宣布了，包括对于瓜达尔港、博斯尼港的一些具体的投资的计划，但现在只有楼梯声啦，还没有具体的部分的动作。那么另外当然还有美巴之间亲密，也就是在2024年影响到美国跟印度关系决裂的一个很大的关键。所以其实我们在看任何部分的中巴关系等等，我们不能就单独来看。其实这个地方很微妙，它就要看4角关系，很像4角跳棋，不是3角跳棋哦，它就是巴印跟中美之间，而且它现在就是大家会切来切去，中巴好，然后呢，中国前阵跟印度好，然后印度跟美国吵，所以而且这里又不是只有4国而已，巴基斯坦跟印度都有独立反抗军。还在底下在搅和，那么美国什么说情报系统跟独立反抗军什么合作？中国呢？所以这里头这个混局当中，虽然没有失序，但是至少在4个国家的架构上，只要有任何外交跟军事动作的推进，都还是个指标。我的意思是说，现在我们刚刚看到这个消息，表示中巴关系并没有受到美国跟巴基斯坦紧密靠近有任何的影响，否则这个歼351就不会轻易的送出去了啊。所以我们最后其实要注意的部分是，中巴关系上体现的部分，对于中国大陆来讲，给武器大家巴铁都有够铁，而且像巴基斯坦那么厉害，为中国展示他们的武力，这份的关系是2024年新跑出来的。而对于中国大陆核心，还是要跟巴基斯坦“一带一路”的关系继续的体现。我认为这个部分的观察，“一带一路”中西这个所谓经济走廊，这是个说法。关键还是认为，包括像瓜达尔港这么样有战略又有矿产意义的这个点上，
有没有最后美国的势力、美国的投资还是进来了？因为中国在那边已经投资非常非常久了，那这个才是真正的观察要点。好，所以我们看到中巴不管在经济上面、军事上面，甚至在这个外交上面的加强紧密的合作，现在看在眼里的非常紧张的就是印度了，还有就是秘鲁斯坦共和国。因为呢，其实除了中巴之间有所合作之外，巴基斯坦自己内部掀起的这个独立运动，同样是让印度感到非常的头痛。所以呢，我们看到这个秘鲁斯坦共和国的代表，他就是立刻呢写了一个公开信给印度的外长。好，他写了一共是3个主要的要点。第一个，他就提到说，中巴的战略联盟我们要观察哦，他们认为现在持续的升级，并且呢已经对印度构成极度威胁了。如果印度你再不加强，这第2点，印度你再不加强这个防卫的话，中国可能就会在数月内驻军在秘鲁支斯坦，那么对于印度跟秘鲁支斯坦的未来会构成极大的威胁。中巴经济走廊是否就是大陆驻军巴基斯坦的一个节奏呢？那么成功后是否可能彻底的镇压巴基斯坦内部的独立运动，也不让印度在这个时刻可以有所干预？大使怎么看？其实秘鲁支斯坦这个是这个巴基斯坦一个省啊，因为它这里面主要的人口是秘鲁支人。那大概估计人口大概800万，那可是秘鲁支它事实上的话，它不是只有这巴基斯坦有秘鲁支人，事实上在伊朗也有差不多400万，在阿富汗也有差不多100多万啊，所以它是一个民族，它主要是这个民族属性是属于比较接近伊朗，它是伊朗的一个分支，然后呢，它现在被3个国家所占领，它没有它自己的国家。那所以呢，他就在这个三个国家里面，尤其是巴基斯坦和伊朗里面呢，它都有它的独立运动。那独立运动这个推动主要就是这个所谓的秘鲁斯坦解放组织，他们事实上在活动已经非常多年了，大概有差不多20-30年了哈。那基本上就是打的就是游击战。那么他们因为这个地方地形比较崎岖，然后这个区域也非常的大。那是不太适合人居的，所以对于这个伊朗来讲，对于这个巴基斯坦来讲，都是很难把它完全剿灭的。可是他们都把这些这个时候秘鲁支解放组织啊，他们都宣布他们是什么？是属于恐怖组织。恐怖组织，其实他们是一个分离运动。是。那这么多年来下来，他们也没有什么很大的斩获，因为它的整个的武器跟组织还是非常的原始。那巴基斯坦他们一直他们内部的很多这些情报，他们就说这个秘鲁支解放组织基本最大是靠印度，印度是最大的外援。那也有说，事实上的话，阿富汗也是它中间的一个怎么讲，一个外来的支持者。另外也有传言，就是说俄罗斯也是秘鲁支的支持者。那秘鲁支这个组织，它事实上的话就变成在巴基斯坦这个里面的一个分离运动，那么常常这个打停破坏或者进行恐怖攻击。那所以会跟中国大陆扯上关系的原因，是因为秘鲁支省事实上大部分都在中巴经济走廊开发的范围里面。那这些地方都是穷山峻岭，有很多是要修水坝的，有的时候要修什么油管的，还有就是这个还有修这些港口瓜达尔港就是在秘鲁支这个地区。所以呢，秘鲁支就认为就是说，你是帮助这个巴基斯坦的话，那就是我要破坏的对象，所以常常进行一些恐怖攻击，那也造成中国大陆的一些困扰。那你要知道，中巴经济走廊是中国大陆外援里项目非常，它一共340亿美元非常大的项目，几十个项目在里面。最重要，将来是有个油管，是直接从瓜达尔港直接进中国的新疆，那中国打通这个油路的多元的来源所以这个问题其实不是中国大陆问题，这个问题是怎么样？是巴基斯坦跟他的少数民族的问题。那中国是受到牵连而已。好，所以我们看到，那其实美国现在看在眼里，在看到中国大陆跟巴基斯坦还有整个南亚国家的这个紧密的连结之后，也看在眼里，也非常担心中国大陆在南亚国家的军事还有整个外交上面，它的影响力更大了。尤其我们现在看到，美国特别点名大陆现在战机正在启动的就是它的外销大单，去了哪里呢？其实一部分去了南亚国家，另
另外一部分就是去了中东国家。五角大厦就直接点名了几款武器哦，它叫做这个2026年大陆会做3箭齐发加速战斗机的出口。来看到画面上，首先第一款战斗机呢是 FC-31，那现在呢美国的五角大厦点出买家可能会是中东国家的埃及、沙烏地阿拉伯跟阿联酋。接下来另外一个武器就是 J-10C， 也是它的潜在客户，除了有埃及之外，还有乌兹别克，还包括了印尼、伊朗跟孟加拉。哪一些国家可能会最优先拿到来自于大陆的战机？中国的外销，特别在南亚、中东的势力会变得越来越强劲吗？干哥怎么看？五角大厦这个中国军力报告不是做给，就是说不是做给他们专家看的，是做给军火商啊跟那个政府来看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讲的这个报告完全没有新意，好不好？我看了半天，我实在没有办法理解啊，说3箭齐发是什么意思？先讲最重要的 ，FC-31就是歼35啦，那FC-31是歼31，也就是外销型的 F-35。这种飞机不是随便可以卖的，为什么？就跟我上次说过，歼20跟歼35都是隐形战机，它一定要有适当的对象，它才可以卖。它今天可以用这个，好，等于是就经济合作的方式哈，跟巴基斯坦建立这样的关系，是为什么？是因为巴基斯坦，你就是我最好的试验平台。我们中国不能随便去打人家，但是你巴基斯坦可以拿来防卫与印度的作战之中，把第一次隐形战机推向战场，这个是大国博弈必须要有的过程。所以这个歼31，老实讲一句，如果能够由巴基斯坦来运用的话，那是最好不过的一个试验平台了。那至于其他的歼10跟枭龙，也就是 JF-17，这些都是已经过时的装备，不要再谈了啦。我们就讲歼31。那歼31，老实讲一句，你今天如果说你巴基斯坦的飞行员，你已经打下了印度的标风战机了，应该是世界上能够排得上名次的优秀的飞行员吧？错，你要从头来过，你要到成都的模拟器那里面，当小朋友乖乖的去学怎么样操作这个隐形战机，那要从头来过。你那个绝对不是一般传统战斗机的那种表现跟反应。所以美国五角大厦 Pentagon 这个军力报告，我觉得是写给不懂的人看的。我们懂的人都会觉得说，这本报告根本就是不用多看，因为为什么？因为参考价值不高。所以你说有很多国家都有可能成为潜在客户，那我们就继续拭目以待。尤其是沙烏地阿拉伯这个国家。沙烏地阿拉伯，他如果有美国武器可以买，他绝对不会买中国武器。那现在是因为美国不愿意卖 F-35给他，所以沙烏地阿拉伯表态，我现在对歼35有兴趣，看你美国怎么样。到最后，其实说句实在话，歼35不能够证明自己的实力的话，仍然没有办法打开国际市场，这是我要讲的真话。接下来我们特别来关心到的是中美之间在这个中东的霸权展开了新的一个战线。我们今天特别来关心的是，川普说要卖这个 F-35给沙国，但是呢，此刻五角大厦也特别叫他喊停哦。他说，中国你如果卖过去，中国可能就会偷了我们的技术。北京另外一方面则是同时扶植沙国跟伊朗在军事上面的发展，中美霸权在这个区域谁更胜一筹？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我们赶快来看到，这是来自于最新消息，这是川普自己证实的，确实他现在有在考虑了全球最强的逆踪战机 F-35，他说他想要卖给沙烏地阿拉伯，而且川普还说了，他们想要买很多架。那么现在初估呢，美国可能出售给沙烏地阿拉伯 F-35达到48架，价值更是达到了数十亿美元。目前沙国本来就是美国最大的武器买家，如果现在大家做预估，沙国又能够拿下 F-35的话，恐怕改写整个中东在
空战的一个情势。而目前 F-35其实只有在中东地区，美国只给了以色列而已哦。那五角大厦也做了一个示警，他们认为说沙国现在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其实蛮好的。如果说你的 F-35真的卖给他的话，中国就可能得到美军的核心技术，也就是他们的 F-35技术会不会被大陆给窃夺走呢？美国要紧张的事情还有中国大陆近期在中东地区的军武上面的渗透，包括了跟沙国建立了这个导弹生产线，并且大陆愿意转移更远程的这个导弹上面技术支持沙国，并且也提供沙国在雷射防空系统天盾的一个武器系统哦。CNN 做爆料，不只是在布局沙国，大陆更是秘密的按住伊朗来做全面它的飞弹的重建，并且提升它的技术。美国的议员这时候也突然间呛瞎，他说大陆共产党从欧洲他们势力不断扩展到中东地区，持续助长威权扩张到另外一个重要领域的国家了。好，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来看到川普，他一方面想要拉拢沙国，透过 F-35卖给沙国来拉拢，并且一起联手牵制不管是伊朗或者是中国，但是又怕 F-35的技术被中国窃走。川普到底要怎么解决这个两难的问题？大使怎么看？我看川普是没有办法卖的，因为这个最主要，我认为反对的原因是以色列，是犹太力量。因为这个其实沙特是你要买什么武器他都卖，他跟美国一向是有买武器，有那个天花板的透明天花板，就是不卖。当年我们这个沙特跟我们关系很好，跟我们断交，那其中有一个原因就是说，中国大陆那时候说，我来提供你这个东风导弹系统，然后我把技术转移给你，因为什么？因为沙特跟美国买，美国就不卖。美国对于沙特这个你这么有钱的国家它是不卖给你的。大家都知道那时候不卖原因就是因为以色列，因为美国要让以色列周边所有国家没有攻击以色列的能力，要在军事上以色列的军事力量是优于周边所有国家的。你不要说沙特拿不到，这个土耳其拿不到 F-35。土耳其还是北约国家，那土耳其拿不到，土耳其内部就有人说为什么？因为我们是回教国家，所以美国的武器，第一个，你这个在中东地区的话，你这个武器绝对不能把先进武器，或者我给你武器超越或等同于我给以色列的武器，这是一个禁忌，不会给你的。第二个，美国武装这些回教国家都有上限的。这个有他的考量的，所以呢，我觉得就是说，他们讲说，是因为中国大陆要拿到 F-35的核心技术才不卖，我认为是借口。而且呢，中国大陆歼35、歼20比你的性能还好，有什么好偷的？我倒不觉得有什么好偷的。对你美国的空间站，他的人上去，机件故障9个月以后才下来，对不对？少女变成这个少妇了，对不对？那中国大陆人家9天就解决了，对不对？天宫站它的那个这个火箭，对，那个他那个接收，因为他的那个座舱被这个太空的流星雨还是什么打坏了，有一点点瑕疵，花了9天就解决了。所以现在歼35、歼20都是中国芯。中国芯的意思就是说，他连发动机都自己做的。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我也不觉得中国大陆有什么一定要你歼35，你的涂料了不起吗？那你为什么要 F-35？对，所以我认为这个是一个不卖给沙烏地阿拉伯最大理由还是以色列。好，所以以色列一直都是美国的软肋，这样看起来，这个美国的武器要出口到中东还是有它的上限。那大陆会不会趁这个时候趁虚而入，用更大胆的军武合作，像是跟沙国跟伊朗合作，来稳下在中东地区的霸权？干哥又怎么看？这个议题是假议题也就是川普要卖48架 F-35给沙烏地阿拉伯，这完全是假议題。为什么？因为不会成功。再来，川普这一届做完了，还有没有下一届不知道。但是在这一届做完之前，沙烏地阿拉伯排队都排不到。也许他可以在台湾之前排队等到 F-35，最快的时间
大约到2032年才拿得到，所以这是假议题，不要再纠结了。但是对于中国来讲的话，这件事情是很严肃看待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其实美国啊，在这个刚刚大使讲的回教国家是拿不到的，对你就是拿不到，为什么？第一个，美国对于回教国家的飞行员一点信心都没有，土耳其也是，沙烏地阿拉伯也是，任何回教国家，包括最会用武器的飞机飞得最好的叫埃及，埃及都拿不到。所以当然了，这里面回教世界最有钱的老大当然是沙烏地阿拉伯了。沙烏地阿拉伯我说过嘛，买了1000辆 M1 坦克啊，1000辆啊，吓死了。这就是说等于它是整个北约加起来的 M1，它都比人家多。但是回教士兵操作坦克跟飞机的结果都很让美国军事专家头痛，很不满意。为什么？因为他们没有进步的思维跟文化去操作这些东西。再来，最重要的是什么？是以色列的反对。其实第一个扣关想要买 F-35的叫阿联酋这国家，也是有钱的要命。结果美国说一句什么，你知道吗？阿联酋啊，5年前要买 F-35，他说可以，我们可以考虑卖给你，不过我们要加装特别开关。后门。什么叫特别开关？特别开关就是说，万一你们跟以色列有冲突的时候，我就要把这个开关给关掉了。让你们的飞机不能起飞。我们听起来跟天方夜谭一样。但事实上，美国是有技术远端遥控的。那阿联酋就说我听不懂你在讲什么，东西卖给我们了，就像美国卖那个 AIM-120啊，先进中程空对空飞弹，说放在琉球不给我们啊，等到我们真的台湾有事才要交给我们，那像话吗？所以阿联酋就拒绝了，说你不卖就算了，不要用这种莫名其妙的借口。所以美国其实很防啊，很防的说这东西要是万一被中国给技术窃取的话，会怎么办？不过美国人的担心你们是对的，因为你们任何先进科技根本完全逃不过中国人的眼睛啊。当然这是一种学习，你要说模仿也可以，可是我跟你讲，只要沙烏地阿拉伯拿到或者阿联酋拿到的话，F-35的秘密会完全公诸于世啊，就是说中国它一定也会跟沙国分享，所以在这种情况底下，老实讲一句，你要把 F-35卖给沙烏地阿拉伯，是具有极大的风险的。那沙烏地阿拉伯恐怕它在这个态势感知能力的培训跟提升的话，美国还要派专人去教他。所以像日本没有这种问题，澳大利亚没有这种问题，为什么？因为它本来它的军事资源跟建构就已经有那样的水准。不需要特别派教官去教，我卖给台湾，我们还是要去学。像沙烏地阿拉伯，他要从头学起，这件事情根本不会成功的，所以不要太伤脑筋。对，或许这个沙国也料到美国根本就不可能会卖 F-35给他们，尤其是也有了这个刚刚干哥帮我们听到5年前阿联酋的一个先例哦，所以呢，沙国现在其实在外交上面透过一些比较灵活的方法也来做制衡。那沙国的灵活外交就是跟中国大陆的好友巴基斯坦在近期展开了一个密切合作，双方最新签下了这个共同防御条约，等于说有一方受到攻击，就等于攻击了2国，所以2个国家其实共享军事情报，甚至是核能力上面的合作的。一边在中东，我们现在看到2个势力，一个有美国加上以色列，那另外一方面最新的这个中国加沙国加巴基斯坦的新三角，能不能在这边如何做一个竞争？那以色列的 F-35的这个空中的优势还能够守住多久？像这个又怎么看？最近在中东的这个各方面战争或者是备战的情势呢，背后的武器供应来自美国跟中国这2大阵营越来越鲜明了。我们首先看美国跟以色列的部分，以色列最近才用30亿美金买到了25架 F-35啊，所以很便宜啊。但台湾好贵哦，但就怎么那么便宜？果然人家妈几还是不太一样啊。当然，其实因为主要在以色列称 F-35叫做全能者。认为它可以主导所有当中空中优势的战争。要知道，在加萨地区，现在以色列在轰炸加萨地区超过3600个目标点，
打了飞弹已经超过6000多发哦，单是这个飞弹，所以这个武力当中要不断的扩充。要知道，其实在整个空军来讲，其实以色列长期都是 F161的风暴战机，是它到现在为止的主力，所以现在一直在继续扩充到 F35，它希望还是要拿到更多的优势。而这其中很大的原因确实没有错，其实就是刚才讲另外一边，包括中国跟沙特跟巴基斯坦。我们知道巴基斯坦除了在印巴的这个战争当中打了非常厉害之外，其实大家都公认国际上就是前阵子巴基斯坦打阿富汗。非常非常厉害，而且这个里当中也包括陆军的部分的动员，体系化作战，可以说连夜之间的快速抵达，这整个战术基本上就是中国大陆可以说教他们的体系化作战的，包括地面的战术。所以陆海空除了海之外，我们也看到了在整个中东地区，巴基斯坦展现了中国背后的军力跟作战方式。那我们都知道，其实沙特这样，沙特长期以来其实买美军的武器为主，他们买最贵、最多、最新的 F35，当然有的是钱，因为沙特的做法不是为了打战，是为了威吓，钱转成武器，最厉害的武器、最厉害的飞弹，而且可以买苏联的、买中国都可以买，他的土地上都有，他就是要做威吓。可是现在看起来，这个美国对于 F35当中控制，说法是怕它流到技术流到中国，当然中国需要吗？刚刚大使已经解释很清楚。可是我们必须要得说，这种作战的部分方式，我认为也确实吸引沙特。我觉得最近在包括珠海航空展2025年，包括长春航空展当中，你看到的都是沙特都专程派团队去东看西看。当然，美国不太愿意，也不太可能会阻止他们买中国的部分的武器，但至少这个体系化作战或透过巴基斯坦，现在他们就是付钱给巴基斯坦，用中国的武器一起保护沙特的这个紧密的联盟，看起来是突破的方式。好，今天在纯军事上，我们要带观众朋友来看到这个是大陆宣布的神秘的新家伙曝光了，是什么武器呢？等一下带观众朋友来看。另外，今天也会关心的是歼20，它带队的是隐形的僚机，再加上无人版的轰20也试飞了，震撼外界。等一下都会一起的来做关心。另外等一下也会特别关心习近平针对于火箭军的整治的进度。好，赶快来看到最新消息，11月11号这一天是大陆的空军成立76周年哦。那就在这个时候，我们看到大陆的官方典礼比这个更震撼的事情是，他们播出了这个宣传片，叫做《梦远》，正式的发布了。不过呢，这个当中有一个亮点，就是里面出现了一句“新家伙”。这个新家伙一出来，就引爆了中国全网的高度关注。这个新家伙其实大陆官方是没有公布它的型号跟它的性能参数的，但是我们来看到一些比较具体的细节哦。官方当时在通话有说，这个威龙1号收到，已经与那个玄龙的协同。那么玄龙大家就在看说，会不会它就是这一架逆中的无人机，也就是玄龙08呢？被认为它可能就是攻击11的逆中无人机，是可以和歼20一起来协同作战的，也代表说是不是解放军空军正在加速打造，包括了有人配上无人一起协同作战的一个体系。张健老师怎么看这个？首先，新家伙是指的是谁？是攻击无人机还是其他的武器？歼20搭配的这个攻击11是中国已经抢先美国完成整个中程僚机的系统吗？面对5000年的战略文化，亦真亦假，以假是真，以真是假。所以呢，这个很多东西不到真正出来那一天，其实有很多的变数存在。但是有3句话这个确实非常重要的：第一，落后就会挨打；第二，模仿只能追赶；第三，弯道才能超车。所以你可以预期未来中国大陆很多的军备体系是具有中国特色的某某某。它有很多的概念完全是翻新的，所以呢，它有一个非常强的信念：抄袭就会被反制。所以你照着别人的条来画瓜，然后你到了最后，你就发现那个理念人家已经掌握，自然就可以知道怎么反制。所以在这个情形之下，完全创新，事实上已经有好多东西是完全创新，然后西方完全都没有想象到。所以我觉得这个才是真正发展的趋势。至于呢，一句话搞得大家心痒痒，可能到了最后完全不是那么回事儿。
是好，目前大家都还在猜说这个武器到底是谁，是这个新家伙到底是谁。但是我们来看到一个比较具体的东西，是来自于美国的军事网站战区网的一个爆料，说正在试飞的这一架是这个巨型隐形飞翼无人机，是不是这个无人版的轰20呢？来看一下它的基本的一些小档案。现在异常说高达了42公尺，比美军最新的 B21它的突袭者战略轰炸机还要大了一整截，只小于 B2 的幽灵战略轰炸机，会不会它就是无人版的轰20呢？赖老师怎么看？这个我们还没办法证实哈，因为大陆的官方有关于这个轰20传说很多了啊，但官方从来没有证实，也没有否定。那基本上来讲，在谈到轰20，也就是说，我记得应该在去年航展的时候香港有一位记者就特别问到大陆的空军的副司令就问到说，轰20会不会在深圳的航空展会出来？然后他就说你们看看吧。这个时候给大家都感觉到说，哎呦要出来了，要出来。结果去年深圳没有出来，今年一样也还是没有出来，所以大家都在问说，那到底什么时候出来？因为轰20如果出来的话，那它是真正名副其实的这个战略武器因为它可以确保3位一体的核打击能力是你几乎无法阻挡的。那这个对于大陆来说，它的核武的数量就不需要到4-5千枚了。其实1500枚也就绰绰有余了。对，为什么？因为，目前来说，我们看到的这种轰6K，因为轰6K它本身不具备有隐身的特质，可是如果是轰20的话，它一定要具备有隐身的特质。第一个，第二个，它必须要是跨洲的这种长航行的飞行，所以它的块头一定要很大，它本身的这个燃料一定要能够供应它到任何一个地方去进行。这个你永远无法知道它在哪里，可是它随时可以用核弹来打击你，这是由空中来打击你地面的这个这种战略的设施，不管是战术性的打击或是战略性的打击，因为我们都知道所谓的战略性的打击就是打大城市，打大的工业区，例如说像硅谷这样的一个大的工业区，用几枚核弹就可以整个摧毁，美国就瘫了嘛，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所以你要确保能够对于美国的本土进行，你美国毫无拦截能力，包括精穷做出来也都没有拦截能力的这样的一个工具，那轰20是当之无愧的。那问题就是在于什么时候出来，而它性能会不会超过这个美国的 B2或是 B21？B21 我们基本上来讲会认为它比 B2还要差，虽然是新造出来的，但为什么？因为它是阳春版嘛，就好像我本来造一个豪华的这个跑车，结果因为我现在穷了，所以我造出一个阳春版的跑车，那叫做 B21然后我就说我 B21比 B2好，没有人相信，因为你是泡面嘛，你阳春版的，阳春版不会比原本的豪华的还要好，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所以美国怎么吹嘘，大家都知道。现在的情况是，如果轰20一出来，比 B2还要好，那这个美国它基本上就会吃不住了，因为它怎么办？对，那对于中国大陆，它在核打击的战略方面，它就不可能再产生任何威慑的效果。所以我觉得大陆在这个部分里面问题不大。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您提到的攻击11，事实上我们看到的已经是攻击21了，那这也是经过也准官方证实了，而且我们也看到了在编队飞行中有这个歼16D，这是电战机，它可以扫除空中的障碍，然后有歼20它是踹门的一个空中堡垒，可是搭配的，因为这个歼20它是双人座的。所以它搭配的就是攻击11或者攻击21，它可以更深入的进行战略性的打击。我觉得这个对于大陆的空战来讲，它已经开始具备有跟美国较量的局部的优势，这个对美国压力是很大的。是好，一方面我们看到大陆现在在展示它的这个空军上面的实力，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要来看到刚刚提到了嘛，这个习近平他在整治这个火箭军，不过现在也看到说有爆出一些比较动摇基本盘的一些大事件，这是来自于外媒《纽约时报》的指出他说习近平曾经把火箭军视为是2049年这种世界级军队的一个关键，但是确实可以发现的事情是在这1-2年之间，内部有深层的这个整肃跟贪腐的连环爆，动
动摇了这一支那个负责核武力的一个核心部队。那五角大厦也揭露说，火箭军贪腐导致地下飞弹井工程被破坏，甚至有偷工减料。那所以现在也看起来说，中国近期不是我们不断的在报道说集中发展，不管是福建舰或无人机，代表说习近平不想把战力重压只有在火箭军吗？那整肃火箭军对于解放军来说，到底是伤害还是帮助？委员又怎么解读？中国大陆解放军在海军啊、空军啊、有陆军啊，都有很长远的发展的历史，所以它的规模在成长过程跟它组织的监督管理基本上跟得上。火箭军就不太一样，它有2炮部队所转型成功呢，就一开始预算突然间快速膨胀，任何一个团体都会有情形，就是你的组织、你的管理、你的监督系统根本就跟不上。那你一跟不上的话，有那么多的采购事项，那么多的工程事项，从火箭军的各种基地啊、地窖啦等等啦还有采购啦，还有零组件啦。那个是一下子变得非常的庞大，一下子这么庞大的话，有一些这个监督单位对于他们所报上来的一些工程啊，或者一些技术的需求，基本上不一定马上跟得上。通常这种监督人是要干过技术人再来做了，可是因为组织实在太快膨胀，就引起了一些上下其手的机会。这个上下其手的机会对于北京的这个政治局来讲，他担心会不会北洋舰队重演买了武器，明明监督的零组件是对的，结果真的装上去了是不是正确的偷工减料然后这个一打开，这油料没有很充足，这种事情他们非常的担心。还有说你试射我就买了，就你试射资料到底是不是真的？对，一连串，所以说基本上。北京的这个政治局还算英明还算英明，他不会被这些人给糊弄了，所以不断的派人去调查，就发现一拖拉库的一些贪腐问题。对习近平来讲他也只能什么，这个长痛不如短痛先处理了再说了，先处理了，那再从其他什么海军空军调人来管那看能不能一阶段让这个监督管理系统比较成熟一点，因为像大陆的海军啊、空军啊，他们采购什么东西、一些东西，它的管理制度已经很上轨道了。可是偏偏火箭军有很多新的不得了的东西这个固态燃料换那固态燃料，为什么价钱不一样？上面的不一定搞得清楚那中间就有可能出现上下其手。像我们台湾有某个石油公司在做那个天然气转接站的时候，说报价95，就公司觉得怎么那么少你要报多一点，你就知道这问题都出来了所以我想习近平是很有决心要把解放军的火箭军打造出一个世界级的实力的。那有贪腐的话，实力就会大打折扣。所以即使说把这个领导阶层几乎是换了一遍换了一遍，当然刚开始指挥经验各方面不足嘛。可是你不这样子的话，你快速膨胀的组织，你的管理、你的监督、你的控制系统根本就会跟不上。好，观众朋友，今天在军事上面的消息，我们赶快来关心，在歼10现在全球狂销百架，为什么这么的受欢迎呢？等一下我们就军事上面一起来做比较细节的一个解读。南亚的天空现在确实再度画出了来自于大陆战机的一个身影，尤其大家还记得吗？今年5月份当时的印巴空战因为巴基斯坦的空军它靠着大陆的歼10C 成功击落了印度的战机之外，还包括了法国的标风，让歼10C 现在是一战成名了。所以呢，大陆的这个歼10C 就开始不断的外销。我们来看到最新消息，已经印尼的方面呢确定要下单了，买的是42架的歼10C，那成为第4个在全球引进歼10C的国家。埃及现在也传出要来做购买，但是我们来看到这个前4名购买歼10C最多的国家，首先第1名就是巴基斯坦72架，乌兹别克24架，那么孟加拉12架，跟印尼的42架。印尼之所以我们今天拿出来特别解读，就是因为它是首次的采购来自于非西方的主力战机，也
也象征大陆正式的打破来自美欧在东南亚的军武上面的封锁。到底为什么大陆的歼10C 能够受到这么多国家的注意？先进战机现在已经追上欧美的国家，还是因为它的 CP 值真的比较高？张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这个歼10C，因为它有3大优势，还会抢得这个东南亚的市场，将来可能还会抢到这个中东地区，甚至北非，甚至可以推到南美洲这个市场。那哪3个？第一个，我认为价格优势，它现在的价格大概6000万美元到8000万美元一架，你看你相当的配备。这个你要用哪样子的相位阵列雷达，发动机你要不要多%多少的备份等等相关的，要不要这些行价测单要不要买？这个决定它的价格。大概一架如果是专任阳春，大概6000万美元。那其他的你要加相关配备是8000万美元。但是跟西方国家不管飙风战机或 F16来看，便宜多了。你 F16一架就是1亿美元，你一看就知道就是贵了。那飙风战机一架1亿5000万美元，你要不要？因为它是第4.5代了，所以相关来看它有价格优势。第二个，它有这个实战的优势，因为实战就验证了，在5月7号，今年5月7号印巴空战，它就验证出来。这个你看看它打得好不好？打得可以吧？你可以把4.5代战机的飙风战机干掉，行不行？人家可能就这个就是一个活生生的、很铁证的一个例子。那有实战的优势，大家就会来做采购。这歼10C的现在要卖到印尼去了，可能是东南亚国家第一个拿到。那可能就是印尼。那第3个优势在哪里？第3个优势就是人体工学跟座舱资源管理的优势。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最红牌的81飞行表演队就是用歼10C，它在2009年到2023年用的是歼10A，到2023年前年开始换歼10C。为什么一直用歼10系列呢？因为它稳定。你要做这个特技飞行哦，各种总共有18到36套这种空中这个立体的科目。那你用歼10C表示你要稳定了，你不稳定，你要做这种编队特技飞行是很困难的，因为它是整个81飞行表内有多少架歼10C？11架，这11架最的平常编队是11架在编队哦。那这个大编队这边在空中做立体科目的拉伸哦，你的稳定度还有安全度要非常稳定才可以哦，不然在空中撞在一起还得了？而且它的距离那么近，又不是平面飞行，是立体飞行呢。所以看哦，那它的表示它稳定度、可靠度很好。然后另外一个很容易来飞行训练，你很容易飞行训练，大家很容易进入状况，不会说太高难度太高，系统好复杂，没有做一个很好的整合，然后我这样来训练就没办法发挥飞机的性能。它有这方面的优势，就是它的人体工学跟座舱资源管理，它已经考虑到面面俱到了，才会让它的安全系数做提高，然后这样做外销。别人买家也会看他会做很多的这种机型的比较，不管是价格、性能各方面，还有安全性都会做考量。可能那就是印尼也就要下单了。那印尼下单在地缘战略上会做一个突破点。那其他的东南亚国家会不会看到？因为印尼也买歼10C，其他国家也会不会请而就是效尤来也下订单呢？我认为不无这样的可能哦。因为有地缘之力。那既然印尼释出了，美国的态度。也可以看得出来，美国态度是如何，其他国家也会来这边学。那换句话说，歼10C的这个市场，我看还不止于印尼，可能还有扩张效应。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一次印尼的购买歼10C，刚刚张将军帮我们就这个战力，这个歼10C具体的战力来做一个比较细节的分析。那政治上面做一个政治上面的分析，尤其在地缘政治下，接下来也代表说大陆跟东南亚的国家的关系发展越来越好吗？那也代表说东南亚正式的突破来自于这个美欧国家的封锁吗？等一下我们也会请杨老师来特别帮我们做解读。先来看到几个重要人物的说话，尤其是在印尼确定要买歼10C之后，印尼的国防部长就说了，很快的呢，我们就可以看到雅加达的上空就会有歼10C在做飞行了。前环球时报的总编辑也认为说，印尼终于走出了一个自主独立的一个重要示范，这是发展中国家来说非常重大的一步。那尤其呢，包括了美媒的专家也说了，这是美国最不愿意看到的一个现象，代表东南亚弃美潮正式开启。杨老师怎么看？印尼其实在去年2024年11月的珠海航空展的时候，他的国防部长就已经是对歼10C表示高度的兴趣，因为印尼到目前为止正处于要更替他过去长久使用的F16，还有苏30。那可是在此之前，他已经确定下单买了
法国的标风，还有呢这个土耳其的可汗。那可汗事实上根本还没有飞这个测试过，他就买单了。我觉得真正这一次印尼买歼10C的重要的意涵，倒不是只是在中国大陆的军武进入到主要的国家，而是这些国家开始在脱美自主。过去只有西方的系统可以买，尤其是美国的。对。可是美国，你看看在整个加沙战争，尤其是让以色列去打这个卡达，那使得整个中东地区事实上是非常的紧张。那所有的穆斯林在这个过程当中对美国保持距离。那现在来看到呢，在今年5月的印巴空战当中，印尼的副国防部长就公开的讲，这个歼10C在印巴空战得到实战的验证，因此呢，当然它的价值是这个可靠的哦。当然，印度很生气这个话，可是这是事实啊。所以真正的重点其实是在这一个转机，尤其是川普现在对全球的关税战以及他的战略收缩。战略收缩这很重要，因为它整个开始以国土防卫、本土防卫为主，而不再是在全球750个军事基地里面做全面性的安全承诺。所以各国当然要转换它的整个武器系统，因为这个武器系统不只是军武，它也是后勤、补给、训练、人力、设施全套，甚至将来跟中国有可能发展战略合作、共同演习这些东西出来。所以他前面特地还去买了法国跟土耳其，我觉得土耳其根本是赚到。他目标其实就是要买这个歼10C，可是呢，真正的目的不是要去靠向中国，而是要寻求一个脱美自主。因为中国并不要求别的国家说你不可以用美国的系统，你要用中国的系统。所以我觉得这个真正的战略的意涵是多重的。好，东南亚国家这一次终于在买了中国大陆的歼10C，展现了脱美自主化的一个决心。接下来就看着其他的东协国家会不会也做类似的事情哦。那其实我们也来看到，现在呢，突然间有一个最新的数字哦，是来自于世界现代军机名录的一个最新排名。这个排名蛮有趣的，等一下请聂老师来带我们看。因为呢，这边正式宣布说，印度啊在空军上正式超越了大陆，成为全球第3大空军强权。那现在做了一个排名，第1名是美国，再来俄罗斯，接着印度则是才是中国。大家也在看说，到底为什么印度会超越中国呢？那这篇报道也特别做了分析，说印度的空军进步的不只是它的数量而已，还有它的精准的打击能力，跟它的指挥、调度、协调、战略范围等等，已经从防御性的空军正式转向了区域制空主导者。真的是这样吗？聂老师怎么看？这个东西我看了以后呢，当然会有点质疑，但是你也不要说忽略它这个报道。我先讲一下，这个报道是从新闻周刊嘛 Newsweek 出来的，他用了一个公式叫 TVR 这个 rate， 他就比较用一些 criteria 丢进去，算出它的分数。全世界当然怎么算都是美国最强啊，他从数量从各种他们自己这个不管他们先入为主想象的一些，他们认为的攻防的一些精准的一些这个。分数都算很高，是242分，这样243。印度是61分，69分，而中国只有58分。所以呢，连那个海上的那个空地都算进去的话，前2名都是美国。如果只算空军的话，那如果全算的话，印度第6啊，中国第7。如果只算空军，当然就是苏俄嘛，然后再就是印中。但现在印为什么追上呢？那答案就是刚刚讲，除了数量之外，那数量之外，这数量怎么来的？大家都知道，印度他自己没有在生，他很想要自主制造，所以呢，他有去向那个俄国啊去做苏凯57，希望他帮他，而且苏凯卖的比较便宜，还协助他制造。这就是川普除了他买苏俄人员不爽，还买苏俄飞机不爽的很多原因。但美国也有卖这个印度飞机，所以他也向了法国买，所以他买的飞机是世界各国买，所以他配套真的各国的种类都有，各种军备都有。可是相反的，中国是大部分都是自己制造。你接就是中国所出现的，不管接10、接15、接16，甚至未来的这个神飞接这个26接36神飞接这个接50，这个他们自己制造。这个时候呢，我觉得对岸的所有的战机，他们是刚刚讲到的实战出去接10，它也不过一个世代战，却能够这么的能够把标风打掉。
我觉得是你有没有真的出去打仗，或者是你真正里面的配套的真正的精髓有没有被这个所谓的 Newsweek 去抓到的原因。所以我在想，因为它里面分析我稍看一下，他说。印度除了这个数量多以外，1716架之外，它的后勤还有现代化的攻防力都很强。那中国输在哪？训练不够。好，那当然训练这个是看人看。再来就是近距离的支援能力，它尤其讲这空接的支援能力就差很多。还有轰炸机部队不够。好，那当然就扣了很多分。不过我讲所有东西分数真的不能表示一切。那我们就看看就好了。或许另外一家报道就会报道又不一样了。我们只能说 Newsweek 也是这样报道，就不要信以为真，就看看就好了。就像学校考试今天出了一种题目，有一个人就考了第1名，另外考第2名。你真的出去，你说这第2名的真的就比第1名的这个实力差，这不一定的。但是我必须说明，这个印度是非常的虎视眈眈，一直想要提升它军事实力，也想国防自主，这是绝对的。可是真的，中国已经做到国防自主，也就是中国呢是一种潜龙在海中，它的龙身也很长，它随时会跳跃更高。等到它一展现的时候，就会有一种秀妈手的感觉。我觉得那个时候再去报道会比较真实一点。好，多个国家都在秀这个国防自主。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今天还要讨论的就是南韩。南韩则是祭出了它的最新的飞弹在年底前呢，它宣布呢，这个玄武5的飞弹，号称南韩版的东风26，正式的部署了。这款飞弹的基本资料，带观众朋友也稍微看一下：长16公尺，重量36吨，弹头8吨，射程最多5500公里，可以摧毁包括了北韩的地下设施。如果换轻的弹头，可以将整个大陆都在射程范围之内。南韩防长是这样说的，他说15枚齐射威力是可以比较核武等级的，被称为是怪物飞弹。那现在比较敏感的事情是，包括了被大陆刚制裁的这间韩华集团，竟然传出得卖菲律宾这个反舰飞弹，厉将军怎么看？我们看一下这个照片它总共有这个18个轮子，代表这个飞弹的重量是很重的，所以它的弹头重达8吨这个你知道8吨，我们以这个美国 GBU-57，就是上次 B2 轰炸机去轰炸伊朗的钻地弹来讲的话，它的重量是13吨但是由轰炸机高空投弹跟这个从太空重返的话，那重力加速度，我觉得它的效率来讲，绝对不会差这个 GBU-57太多。在这个 GBU-57可以打穿这个60公尺厚的一个钢筋水泥，所以我觉得这款导弹也应该可以达到这种效果。第二个来讲我们看到这造型就知道，它可以这个车子上随时机动也就是说你不容易捕捉到它发射的位置，它可以从这个山洞里面开出来，也可以在任何它想要发射地点来发射，而且它是属于一种冷发射。什么叫冷发射呢？你看这种弹体就知道，它刚开始是用这个空气压缩把这个弹体弹出它这个弹坑以后，再点火，再开始这个升空再做攻击。那这种冷发射方式当然也就可以用在军舰上面，所以它也可以将这款导弹装在它的这种军舰上面。如果说是到黄海地区去，然后换上比较轻的弹头，它当8吨的弹头，8吨重的弹头来讲的话，它大概只能这个射程大概是800公里左右如果换上比较轻一点的，就可以到达最远可以到达5500公里。但如果到5500公里，势必它的弹头重量可能大概是几百公斤，杀伤力就没有那么大了。那但是问题是说，它如果说在黄海地区发射，确实也可以攻击中国的任何一个角落。可是你有这种武器，你可以打到中国，但是我不认为它会做这种动作。为什么呢？因为它现在最主要的加强威胁敌人。